在公司群聊天，不小心误触相册，把手机里的帝王绿翡翠照片发出去。我秒撤回，还是被眼尖的同事看出，这是集团董事长去年豪掷千万在拍卖会拍得，作为送自己独生子的生日礼物。有人奉承，原来传闻是真的，大少爷真的在我们公司上班。我以为这回身份瞒不住了，没想到立刻有人跳出来骂我。有些人真不要脸，偷拍几张图就想顶替别人身份，装到正主头上，你算是踢到铁板了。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回国后，我爸把我安排进子公司基层锻炼，上班摸鱼摸到一半，经理裴光来办公室视察，我连忙把手机塞进包里，没想到在拿出来时，不小心误触相册，把手机里存的帝王绿翡翠吊坠照片发到了公司群里。对不起，不小心发错群了。我迅速撤回，还是被眼尖的同事看出照片里翡翠的来历。同事，这不是之前董事长在朋友圈晒要送给儿子的那件拍品吗？难道你就是集团太子爷？同事 B， 我买假的都不敢买这么大的，这得多少钱啊？同事 C， 据说花了快3000万，大少爷别撤回啊，让我们多欣赏欣赏。奉承的话连刷好些条，不断有人拉我，想让我亲口承认自己的身份。我还没来得及回复，立刻有人跳出来骂我，真不要脸，什么阿猫阿狗都敢冒充我的身份，不会以为偷拍2张照片，这东西就成了你的吧？这可是我爸亲自给我选的礼物，装 X 装到正主头上，你算是踢到铁板了。他一边说，又狂甩了7、8张带着翡翠的自拍照，以此来证明自己才是货真价实的集团太子爷。群里风向立刻转变，大少爷真帅，能不能再发几张您家豪宅的照片给我们长长见识？那人很快又发出几张装修奢华的室内照。原本我不想暴露身份，我爸让我当作普通人和大家做朋友，才没有距离感。都怪林景阳臭不要脸，大家都低调些，有时间请大家来我家别墅做客，立刻又是一片喝彩声。我仔细研究照片，发现顾江照片里的别墅装潢和我家风格也太像了，世界上真有这样巧的事。我直接在群里提问，顾江，你家别墅的地址不会是康利花园一栋吧？顾江阴阳怪气，怎么，你不会要说你家别墅也在这个地址吧？真是笑死人了，蹭珠宝不够还想蹭房。你知道这儿的别墅多少钱1平吗？你个臭打工的，干一辈子也买不起我家一个厕所。群里同事都巴结着顾江，一个劲儿对我，林景阳你脸皮厚也要有个限度，都被人戳穿了，怎么还不死心呢？你姓林，顾江可是和董事长一样姓顾，只要长眼睛都能看出来谁才是真太子吧？知道你眼红顾大少的家世背景，但投胎是门技术活，你这辈子都赶不上的。我懒得看群里这群人捧一踩一，连忙打开和我爸的聊天框。老顾，你怎么回事？难道还养了其他儿子？和消息一起发过去的还有顾江头像的截图。因为群里发生的事情，2分钟前顾江把头像换成了自己带着翡翠的自拍照。我爸回复得很快，上班时间不认真工作，发什么疯？这谁？脖子上的吊坠好眼熟，是你新交的朋友？看样子我爸不认识这个叫顾江的，那他有我翡翠照片，还有我家内部装修照片，就很耐人寻味了。群里嘲讽和骂我的话，短短几分钟就上百条，
见气氛烘托的差不多，顾江又跳出来打圆场。好了，大家也别说林景阳了，我理解，他这样的底层打工人，一辈子也没见过什么珠宝别墅，看见别人的东西就眼红，有点虚荣心很正常。要不是今天被戳穿，说不定还能利用这个身份在公司里谋私利。不过我这人很大度，愿意给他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就不和他一般见识，可真会给自己脸上贴金。我心中冷笑，在手机上快速打字。你说翡翠是你的就是你的，几张照片而已，我手机里好几十张，我还说你偷我东西呢。这么想证明自己身份，除非你把翡翠带到公司，让大家亲眼瞧瞧。这翡翠我爸送给我后，我嫌弃太老气，和我青春阳光的形象一点都不搭，总共也没戴过2次，就被我放在保险柜吃灰。我敢打赌，顾江绝对没办法把翡翠带出来。顾江立刻怒了，你什么意思？给脸不要脸，非要和我叫板是吧？林景阳，你等着，老子明天就带过来，亮瞎你的狗眼，到时候别忘了给爷爷我磕头道歉。我看着屏幕上的字，抱着双臂往椅背上一靠，悠哉地等着看好戏。我倒要看看他究竟要怎么在我眼皮子底下从我的保险柜里把我东西拿出来。晚上下班，我特地回了一趟别墅，这地方离公司太远，我很少过来，平时都有专门的保姆和管家照看着。保险柜还在原本位置放着，没有被人动过的痕迹，就连密码，除了我，也只有从小时候就在我家工作的老管家有。保姆张姨见我往书房走，追上来问：少爷，这么晚还不休息啊？明天还要上班，我给你煮个热牛奶吧。张姨是我家的老人，这些年我在国外，也一直是她在帮忙打理我的别墅。她眼底的关心真切，加上时间确实太晚，我打开保险箱扫视一眼，发现里面的东西都在，特别是那块帝王绿的翡翠佛牌，没有被动过的痕迹，也没再仔细检查。第二天刚进公司，我就敏锐发现周围同事看我的眼神不对劲。电梯里站我背后的人小声蛐蛐，这就是昨天在群里炫富被打脸的那个林景阳，假冒集团太子爷，被正主撞上还死皮赖脸不承认呢。你们不知道吧？他假冒的事已经被实锤了。20分钟前，顾大少带着翡翠到公司，已经被其他同事看见了。卧槽，那林景阳脸皮真够厚的，我要是他，都没脸再来公司。听着他们的小声议论，我心里疑惑更甚。顾江真的带着那块翡翠来公司了。等我走进办公室，果然传来一阵骚动。卧槽，真的和照片上一模一样。我天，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值钱的珠宝。果然，人和人是有差距的。顾少牛逼，顾少威武。我走到工位上，一眼就看见顾江被一群同事簇拥着，正享受着众星捧月的待遇。他一只脚踩在椅子上，手里捏着那块翡翠，扭头看向我的眼神耀武扬威，写满了得意。怎么样，臭小子，这下服不服气？他走过来，把东西举着在我眼前晃了晃。这会儿还没到上班时间，围在顾江身边的同事看我的眼神就像是在看一个小丑。林景阳，你不是说这翡翠是你的吗？怎么现在在顾江手上？就你一个臭打工的，也敢肖想这种千万级别的珠宝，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赶紧给顾少道歉，说不定顾少心软，还能让你继续在公司工作。我冷笑一声，目光直视着顾江，这翡翠确实是我的，昨晚我检查过，
还在我的保险柜里放着。你又是怎么拿到的？只有2种可能，要么就是你偷了我的东西，要么你带的这个是假的。顾江像是听到什么天大的笑话。林景阳，你还真敢说啊！我知道你没见过好东西，但你也不能张口就来吧。他走到我面前，拍着我的脸，一字一句道：臭小子，看清楚，这就是我爸在拍卖会上给我买的那个帝王绿翡翠，我才是货真价实顾氏集团董事长的独生子。你要是再装 X， 信不信我直接让你从公司滚蛋？还真是好大的口气！我一把推开他，翻了个白眼。顾江怒了，想冲上来给我个教训，被周围人拦住，吵吵嚷嚷的都在干什么？有怒吼声从门口传来。经理裴光不知道什么时候来了，他扫视了一圈，冷冷开口：都在这儿围着做什么？还想不想干了？周围人作鸟兽散。顾江整理了一下衣袖，冲我冷哼一声：臭小子，敢冒充我身份，你等着！顾江所谓的等着，就是下午人事部来找我，告诉我被开除了。凭什么开除我？人事部的同事冲我翻了个白眼：你自己心里没点数吗？这2天你在公司群里把事情闹得沸沸扬扬，不仅耽误大家工作，还带来很不好的风气。公司没起诉你就算不错的了。我又跑到裴光办公室想要一个说法，结果撞见顾江也在。顾江坐在老板椅上，翘着2郎腿，裴光站在旁边点头哈腰。见我进来，他收敛住笑，不耐烦问我：不是让人事部通知你滚蛋了吗？怎么还在这儿？我深吸一口气，强压下心中的怒火。你有什么理由开除我？理由？裴光满脸嘲讽：你得罪了顾氏集团的太子爷，这个理由还不够吗？林景阳，我劝你最好识趣一点，今天只是开除你，你要是再这么拎不清，明天说不定你就会被整个行业封杀。顾江坐在那，一副小人得志的嘴脸，用一种施舍的语气对我说：舍不得走啊，想留下也行，跪下给我道个歉，再叫我一声爷爷，我就考虑考虑。裴光在一旁帮腔：林景阳，还不快谢谢顾少的仁慈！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我都要开始怀疑裴光这种眼瞎的人当初是怎么坐上经理的位置。看来我得给我爸提建议，让他好好内查一下公司内部的晋升标准了。裴光见我不依不饶，立刻就要叫保安来赶我。我指着顾江问他：你怎么就这么笃定他就是集团太子爷？就凭一块翡翠，说不定那翡翠是假的呢。你要是抱错了大腿，为了一个冒牌货开除公司员工，这事儿闹出去，你得被行业内的人笑话死吧。裴光打电话叫人的手顿住。我继续说道：为了保险起见，起码都要再多一个能证明他身份的东西吧？你什么意思？顾江瞪着眼睛看我。我听说当初董事长拍下这件翡翠之后，找了专业的珠宝设计师做了个独一无二的钻石扣头镶嵌，那扣头背后还刻了太子爷的生日。要想证明他真是太子爷，看看扣头里的刻印，再对照他身份证上的日期，不就一目了然了？听到我的话，顾江表情有一瞬间的心虚。裴光拿不定主意，看向他。不等顾江说话，我立刻拿话堵他：你不会是不敢吧？也对，一个冒牌货，要是当众被拆穿了，那可真是太丢脸了。顾江果然上钩，一把扯下脖子上的翡翠，看就看，我身正不怕影子斜，倒是你一直在质疑我，我一定会让你吃不了兜着走。他把翡翠翻过来，用手机电筒照亮钻石扣头内部，指给裴光看。喏，
这儿呢。我凑过去一看，悬着的心终于死了。我一直以为顾江搞的假货伪造，没想到这吊坠竟然是真的，就是我爸送我那块。可昨晚我明明检查过保险箱，翡翠还在啊。不对，当时我并没有仔细检查保险柜里那件翡翠的真伪，说不定那东西早就被调包了。更让人后背发凉的是，保险柜密码只有我和管家知道，就连我爸都不清楚。看样子咱家出现内鬼了。见我脸色难看，久久没说话，顾江鄙夷地看着我，怎么这下没话说了？我告诉你，你今天要是不给我跪下磕3个响头，我是不会轻易放过你的。我懒得理这个颠公的话，直接掏出手机拨通了我爸的电话。给谁打电话？你不会还想着找人帮忙求情吧？我爸电话很快接通，上班时间又在摸鱼。我扯着嗓子大喊，爸，你快来，我东西被偷了。对，就你送我的那个价值3000万绿了吧唧的翡翠，小偷现在就在我面前。我怀疑咱家出内鬼了。电话那头沉默几秒，我爸知道我不会拿这种事情开玩笑，语气立刻严肃起来。你先报警，我马上过来一趟。顾江冷嗤，笑死我了。你今年几岁啊？还找家长告状？你冒充我身份，现在不会又要说自己是在和董事长打电话吧？做人做到你这份儿上，还真是丢人现眼。我今天就要彻底拆穿你。他大步走过来，一把抢走我手里的手机，把电话开了免提，冲那头叫嚣，喂，你谁啊？敢管老子的闲事？我爸愣了一下，像是不敢相信有人敢用这种语气和他说话。就是你偷了我儿子的东西是吧？我是顾氏集团董事长顾长春，年轻人，我劝你去自首，不然后果不是你能承担得起的。裴光很少和我爸接触，听不出他的声音，只是下意识觉得熟悉，皱了皱眉。顾江哈哈大笑，前有儿子冒充集团太子爷，现在又来个老不死的冒充董事长，看来你们家还真是基因里就带着撒谎成性啊。你要是我爸，我就是你爷爷，还后果？我告诉你，得罪我的后果，我勾勾手指头就能让你儿子从公司滚蛋，让你们一家在整个海市彻底混不下去。我爸气得把电话挂了。顾江捏着我手机不放，瘪嘴，做事要砸，你一而再的冒犯我，我现在要给你一个小小的教训。我冲过去抢，裴光赶紧来拦，3个人拉扯间，顾江脖子上的绳子断裂，翡翠吊坠砸在地上，叮的一声碎裂成无数块。所有人都愣住了，特别是顾江，脸刷一下血色退了个干净，冷汗立刻就下来了。我皱皱眉，有些心疼，毕竟是我爸送我的礼物。而裴光整个人已经开始发抖了，3000万卖了他都赔不起。他立刻扭头恶狠狠看着我，林景阳，你竟然敢弄坏大少爷的翡翠，你知道这东西值多少钱吗？够你牢底坐穿了。顾江也立刻反应过来，附和着裴光的话指责我，林景阳你完蛋了，老子要告到你倾家荡产。我敢肯定，刚才我光顾着抢手机，根本没碰到他脖子上的吊坠。不过没关系，办公室有监控，到时候谁也抵赖不得。我飞快夺过手机，拨通了110。既然这样，那就报警吧，到时候警察来了，孰是孰非一目了然。见我要报警，顾江彻底慌了，他冲过来又要抢。怎么？你想恶人先告状？我不会给你这个机会。我告诉你，我有100种方式让你求生不得，求死不能。不过这次我没让他抢到，一脚把他踹翻在地上，
然后迅速交代了事情经过。见我报了警，顾江眼睛里的慌乱都掩盖不住，找了个借口就想溜。偏偏裴光这个蠢货没发现任何不对劲，一把拽住他按回椅子上，拍着胸脯保证：大少爷，您别担心，待会儿警察来了，我一定会站在你这边帮你作证。他搞坏了你的翡翠，你放心，他逃不掉的。顾江被架在火上烤，脸皮僵硬，扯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等待的10分钟，顾江脸色越来越惨白，几乎到了没有丝毫血色的地步。明明开了空调，衬衫也都被冷汗完全浸湿，他坐立难安，屁股下面像是长了钉子。裴光发现不对劲，关切询问他是不是身体不舒服。顾江眼睛一亮，立刻用手扶着额头，连语气都虚弱起来。我好像是有点不舒服，应该是被林景阳气得有点发烧，要不你先送我去医院，今天就先放他一马，改天我再好好教训他。说完他又瞪了我一眼。裴光有些犹豫，如此拙劣的演技，顾江是真把我当傻子。偏偏还有裴光这个真傻子，到现在这个地步都还没发现不对劲。我越来越为分公司的未来担忧了。我拦着顾江想要离开的步伐，转身反锁了办公室的门。怎么，一听说警察要来就突发恶疾？不会是心虚了吧？怕真实身份被揭穿，怕赔不上钱牢底坐穿。今天警察没来之前，谁也别想踏出这大门一步。顾江朝我怒吼：闭嘴！谁心虚了？我行得正坐得端，警察来了我也不怕，反倒是你，我一定会追究你的法律责任，你等着吧。我快绷不住笑了，那就看看最后被追究责任的到底会是谁吧。比警察先来的是我爸。我爸带着助理和2个保镖，在分公司总经理带领下，直接敲响了办公室的门。听到声响，我立刻打开门，我爸一脸怒气就进来了。他迅速扫视了屋内一眼，给我一个恨铁不成钢的眼神。看样子来的路上已经找总经理了解过这几天公司发生的事情，随即看到散落一地的翡翠碎片，眼神更冷了。我还没来得及开口，裴光就抢先一步站起来，朝我爸鞠了个躬：董事长，您可算来了，这臭小子冒充您的儿子，还在公司招摇撞骗，简直太不像话了。我把眉头紧锁，锐利的目光扫过顾江。裴光见我爸不信，更加使劲编排我。这小子就是个爱慕虚荣的家伙，靠着往公司群里发几张偷拍的照片，就非说自己是您的儿子，还对真的顾大少爷出言不逊。哦，对，他指着地上那摊翡翠碎片，语气激动。他还砸坏了您送给大少爷的翡翠，我劝过他很多次，让他务实一点，他就是不听。现在好了，闯下大祸，您可一定要好好给他个教训。裴光说的大义凛然，丝毫没察觉到，从我爸进办公室之后，顾江就往桌子底下躲，恨不得立刻找个地缝钻出去。顾江不认识我爸，但他认识总经理，让总经理都主动开门引导的人，身份不言而喻。他没想到我真的是顾氏集团的大少爷，以为捏到了个软柿子，没想到踢到钢板了。我爸开口，这么点小事都处理不好，被一个冒牌货骑在脖子上欺负，还砸坏了老子送的东西，滚过来！裴光眼神立刻亮起来，扭头看向身后，所有人眼神齐刷刷顺着他的视线看过去，结果只看到半个躲在桌子脚下的屁股。我低垂着头，挪到我爸身边，利落认错：爸，我错了。裴光错愕的表情僵在脸上，
都着手指了指我，又指了指我爸。你爸？我拍拍我爸的肩，对，我爸，顾氏集团董事长顾长春，我唯一的爸。可是你不是姓林吗？我翻了个白眼，我跟我外婆姓，你有意见？顾江被人从办公桌底下拖出来，浑身抖得像个鹌鹑，在我面前他还可以耀武扬威，在一群真正的大佬面前立刻就萎了。总经理殷勤地把裴光的椅子推到我爸身后，我爸坐下，自带一股睥睨天下的气质。就是你冒充我儿子，叫什么名字？顾江哆嗦着唇，不敢说话。我爸也不恼，继续问：翡翠是怎么回事？保镖已经把地上的碎片收集到手帕里，递到我爸跟前。我立刻接话：我看过了，就是你送我那块，扣头后面的刻印都在，但是我回家看过保险箱，保险箱里也有一块，我没细看，应该是假的。现在就是不知道他是怎么从我保险柜里把东西拿走的，这密码只有我和。剩下的话被我爸抬手打断。我知道他不肯相信管家叔叔是内鬼，说实话我也不信，毕竟管家叔叔在我家干了一辈子，和我爸像亲兄弟一样好，这件事还需要进一步调查。顾江见身份败露，一副快要哭出来的表情，他猛地跪在地上，朝我扑过来，拽住我裤脚，哭得撕心裂肺。顾少，对不起，都怪我鬼迷心窍冒充您，求求您大人有大量，给我一次机会吧，我以后再也不敢了。我一把抓住他的衣领，把他从地上拎了起来，眼神嘲弄看着他。顾大少，给我说说，你到底是谁？为什么能拿到我保险柜里的东西？顾江脸色灰败，被我吓得浑身发抖，结结巴巴地说：我妈叫张芳，是你家的保姆。原来顾江是张姨的儿子，我顿时明白为什么我去书房开保险柜，张姨会那么紧张了。顾江还在向我求饶，说偷东西不关他的事，都是他妈做的，我才不信他的鬼话，一脚踢开他。正巧这时候警察也到了，关于被毁坏的翡翠，警察现场调看了办公室监控，发现是裴光和顾江拉扯断了绳子导致掉落的。裴光整个人瘫软在地，胸膛剧烈起伏，差点一口气没上来，直接晕过去。办公室门外围了很多看热闹的同事，顾江和裴光就在这些人的注视中被警察带走。上午还被一堆人围着巴结讨好，下午就像落水狗一样被拖走。这真是最快的一场打脸。公司里那些对他巴结吹捧的人，这会儿一个个缩回工位，一句话也不敢说，生怕被我盯上。我爸给我安排了集团法务部的律师，协助我处理这件事情。至于张姨，我爸全权交给我负责。按他的话来说，上位者要拥有管理好下属的能力和手段。我回家提前打开手机录音，单独把张姨叫到书房。张姨惴惴不安，少爷找我有什么事？我把那包翡翠碎片放在桌上，问他：你认不认识一个叫顾江的年轻人？张姨脸色瞬间苍白，声音都开始颤抖。我不认识，不知道少爷你在说什么？不知道没关系。我把翡翠碎片往前推了推，他偷了我的东西，还在公司冒充我的身份，现在已经被警察带走，估计他后半辈子都只能在监狱度过了。张姨这回终于慌了，一屁股跌坐在地上。都怪我。张姨这回再也不敢隐瞒，把一切都说了。原来顾江真是张姨的孩子，前些年一直被养在乡下奶奶家，疏于管教，养成了一身偷鸡摸狗的习惯。前几年更是因为打架进了局子，
1年前才被放出来。他出来后没钱没工作，找不到住处。张姨心疼他，那时候我还没回国，别墅长期只有他在，他就把顾江偷偷安置在别墅里。他有时候从别墅里顺一些东西出去卖，换点零花钱。但随着欲望增长，他把目标转移到我的保险柜上。管家叔叔每隔一段时间都会把我保险柜里的东西拿出来做保养。他摸清了管家过来的规律，然后提前在书房装了针孔摄像头，偷窥到了我保险柜的密码。原本他是想把翡翠拿出去卖钱的，可惜在网上咨询了几个买家之后，都知道了这块翡翠的来历，怕被人认出来，也不敢轻易出手。正巧这时候张姨求到我爸跟前，说自己有个老家亲戚在找工作。我爸也没多想，就让助理把顾江安排进了分公司，这才引发了后面一系列的事情。一切尘埃落定，我让管家叔叔帮忙清点了家里的财产损失。顾江从我家偷走的东西不算翡翠，加起来也快上百万，算上翡翠更是天文数字。管家叔叔还一个劲儿的自责，说都怪自己大意。张姨在我家是干不下去了，她走的那天隔着门板来向我道歉辞行，我没开门。我这辈子最恨背叛的人。虽然事情是顾江犯下的，但张姨管教不严也有错。顾江被我以盗窃、侵犯个人名誉的名义起诉，因为累计金额巨大，直接被判处了15年有期徒刑。判决下来那天，他在法院哭得几度晕厥过去。可惜错是自己犯下的，再后悔也没有重来一次的机会。分公司经理裴光也被辞退，毁坏翡翠他也有份。我没有对他进行起诉，只是要求200万的赔偿。他多年的积蓄被掏空，奋斗的事业毁于一旦，坐在公司门口哭得毫无尊严。我没有继续在这家公司工作，而是向集团总部申请调去了另外一个分公司，打算从头再来。走的那天，我爸亲自开车送我到机场。临登机时，他递给我一个盒子，我打开，又一块翡翠吊坠。虽然比不过之前那块，但看品质，价值应该也接近1000万。我爸拍了拍我的肩膀，干得不错，有你老子我当年的风范，这就当是奖励给你的。我把盒子揣进兜里，笑得谦虚，都是爸教导有方。飞机飞上万米高空，我看着窗外的景色，突然对未来充满期待。感谢大家的观看，本期故事精彩吗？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